Hello，大家好，我是你们爱骑车爱卖货的雪大爷。有些日子没见了啊，有些日子没说正经事儿了。然后今儿说个正经事儿，就是之前早就策划的一期节目，就是说自行车这些异响，自行车从上到下各种地方都会响。客户呢经常私信我或者来找到我说他的车异响，然后也有加上我微信说我车异响。这个是我很难回答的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啊？因为就好比方你去看病，去医院那儿，去医生那儿，你光跟医生说我肚子疼，然后呢医生能告诉你为什么肚子疼吗？你没说你到底是让人踹了一脚，还是吃坏东西了，还是你大肚子呢？各种情况你必须得去到医生那儿去问个诊，去看个病，才能知道到底怎么回事儿。所以呢今天做这个视频呢，也是简单说一下这自行车存在异响的都有哪些地儿，一会儿我从头到脚全细说一遍。然后呢我先简单说两件事啊，不是两件事，先简单说一下啊。就比如说一般客户骑过车过来找我，骑车过来找我，然后呢我会拿着他车，他就说比如说我中轴异响。大部分的中轴异响其实不是中轴异响，拿到车我会怎么办？拿到手里啊，拿到手里我会这样使劲掰掰他的车座，使劲拍拍左右，看看它，排除一下到底是坐垫的响还是坐轨的响。你们可以试试。然后呢如果说你们觉得中轴异响，你们可以站起来摇车，站起来去踩这车，也可以排查，然后也可以单腿骑车。这是先说一下这个啊，然后咱们从头开始正经说。我看一眼这个拍得到拍不到啊？还可以拍得到。咱们从前面开始说啊，从前面说就从这前轮开始说。这台车啊，这台车是一位网友，咱们 B 站车友给他们家老爷子买的，真棒。这是送给他们家老爷子的礼物，就拿这老爷子这台车先讲解一下啊。就是说出现异响，嘎吱嘎吱的响，就是声音不好形容了啊，就是有可能会有你们骑车有可能会听到这轮毂转动一圈出现呱啦呱啦呱啦一声，是怎么回事啊？这麦跟这儿呢，听到了吧？一般一会儿我说的状况都是哪儿出现响，怎么解决。一般来说就是它没有这个东西拧住它，有这东西拧住它呢，它就给固定住这个气门嘴，它就不会呱啦呱啦响了。如果说你是探刀不舍得拿着拧，那你可以贴上胶布 3M 胶布，或者有些轮组是专用的，像 CP 的轮组它是专门有一个帽，是一塑料的帽，但是也难免。这是我自己的一对轮组，它这儿是有一对帽，不会太出声。然后呢继续说啊，然后就是辐条的响声，就是说辐条张力啊不均匀，这一般出现在入门车上，高端点的不会。这辐条张力这两边是搭上的，这 CP 这不是搭上的。像有的入门点的啊，这也没有，就是有的辐条会响，辐条会响怎么办？去车店让他给紧辐条，让他拿专用的拉力计去调，这是一个问题。然后呢刚才喝了口酒还是有点懵啊。然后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好多车友换了车胎之后发现的一个问题啊，就是这个转动起来，你这车轮呱啦呱啦呱啦打东西的声音，像打塑料袋的声音，你们知道是什么声音吗？其实是你们的胎毛。我们看这胎啊，这胎边上是有一层胎毛的，它应该是出厂的时候啊，热压啊一拔模具出来的这种胎毛，可能是胎毛蹭到你的前叉，或者蹭到你的加气。所以说如果出现这个问题，那我们就可以把胎毛揪掉，这个是无所谓的，胎毛就直接把它揪掉就可以了。这是外胎我们这说完了，然后气嘴也说了，然后辐条也说了，到这车轴了啊。车轴有很多时候就是刚才我拿到车能检查一圈，还没检查出问题，我会把它的快拆打开，会把它的快拆拿下来，然后你们会发现你们快拆经常不清洗，呢这边会沾了很多污渍，会沾了很多土，有可能是快拆出现的声音。就是你把车拧得特别紧，有很多客户那车我一拿过来，我操，勒得特别紧，把它稍微松点，把它擦干净，上点油，
也会排出异响，就是这个快拆这个位置。还有一个就是什么？还有一个就是这个轴挡，这个里面的培林或者是花篮结构的这个东西也会出现异响。如果这个响的话，那你就自己不要搞了，一定是推到车店去搞定。这就是一个前轮几个异响我们排除了，把它装上啊。然后装轮子啊，就是我跟架子上装啊，这样装的不准，到时候还是得踏实把它放在地上装。只是给大家一个演示，暂时，然后跟着我一块走过来啊。然后到这个位置，就是说之前我也是后来慢慢越干越多啊，各种车见得多了，然后我会发现，就是说这万堵，刨除万堵响啊，因为万堵我之前讲了一期节目对吧？大家有看过吗？有看过的扣一波一啊，看过我讲过就是前叉矿量这件事儿。你们看了那期节目就可以知道怎么排除这个前叉的矿量、前叉的异响、前叉嘎啦嘎啦响。前叉嘎啦嘎啦响，那没辙，那一定是你的培林坏了。培林坏了，等会儿啊，再拿一下啊。老把这个坏了的培林拿出来，这是影子姐用的，老是提到它，这都变成这色了，里面都被汗浸透了，全是。你们听这声音啊，这压在里面，压得很严实的时候，实际上声音很大的，就是培林坏了，培林换了，去附近车店去换你的培林，换你的万堵，换这些东西。然后还有一种问题是什么？就是这些螺丝也是一样出汗啊，就是冬季我们骑行台出好多汗，把这汗浸在这个螺丝里面了，因为它们都是铝合金的或者钢的，它们会锈。然后呢，会发生形变量，我个人是这么解说的啊，也许会有更专业的说法。所以说这个东西也可能会出现声音，一动会儿嘎吱嘎吱嘎吱出声。然后也是可以把螺丝都拧掉，重新擦干净，拿清洗剂泡。然后呢，就是之前我那个喷车那 Mark Off 那个，拿那泡一泡，刷一刷。然后我一般就是客户来保养啊，客户来保养的时候，我都会把这螺丝拆下来的。我大概告诉你们一下怎么解决。就是这颗是脏的螺丝，就是有锈的螺丝，拿 Mark Off 清洗剂泡一泡，然后这样插在手上，拿抹布捏住它，使劲去转，这样的话它就会干净很多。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换掉螺丝啊，然后再拿清水的一擦一泡，把这些螺丝重新弄干净。然后也可以拿门签把这个螺母里面擦干净。然后之前我刚才说了，越干活越多，也遇到各种新鲜的事儿，也发现了什么，就是这个万堵盖。就比如说，我们把所有的都紧完了，都没有问题了，对吧？但是你的车把还是车把出声音。之前我遇到一次，我已经猜到它是会出声音了，所以我抹了很多油。没想到出去骑一段时间还是有声，是什么东西？就是咱们这种是属于常规的啊，这里面是一个膨胀花芯儿，然后拿这上盖一拧。还有一种牌子，它叫做那个 FSA 是 FSA 吗？对 ，FSA， 它们的结构，这是一整个帽拧下去。不是一个螺丝加上一个顶盖，它是整个一个帽拧下去的，那种也会出现异响，因为它夹得太紧了，它是铝结构配铝结构，稍微有点脏东西或者稍微没抹油，它一起紧了就会出声音。这个的话也是抹油抹上紧它的时候啊，紧它的时候是适当的力度。之前我给它紧的稍微有点紧，然后抹了油也出声，所以后来换了一下适当的力度，它的车就不再出声了。所以说你们也要注意这点。一般的呢，就是如果怀疑是前面出声，那你也可以把这车把这儿左右使劲摁动一下车把，看看是不是到底是从哪里出现的声音啊。首先是先排查声音，然后还有刚才忘了说的，就是这个膨胀花芯儿。膨胀花芯儿也有可能是什么？就是你出汗很多，从这个缝隙里沤进去了，沤进去膨胀花芯儿上面也会有很多汗渍，就跟汗碱似的，跟一个水碱似的，也是把它清洗，拿清洗剂泡刷干净。重新上油，上粘稠的黄油，然后呢，如果特别报废了，因为那东西没多少钱，不行就换一整套万堵，换万堵里面会带一套膨胀花芯的。然后这前面咱们基本就说完了啊。哦，对，没说完，就手变啊，手变的异响这个很少见啊，而且这出现了问题你解决不了，一般我手变坏了我也解决不了，这个活儿这个技术啊没到位。我以前只拆过一个老款6700的 UT 手变，都搞了我1天多的时间慢慢去研究。哦，还有一个就是呱啦呱啦的，那天给李先生装车，我大意了，就是说这个把堵有的是拧那个6角螺丝的把堵，那个螺丝没拧紧，这车气它呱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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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种声音。
要记住把这也拧紧。然后前面呢说到哪儿了？说到这边了，前面到这半截了，这点还有点什么呢？就叫线阻，就是这个东西也会出声音，很多车友不知道啊。就是他说，哎，我车出现有异响，就是你看日报这个，它是一个工程塑料的一个切削出来的一个配件，一个塑料出来的配件。然后这个线管头它也是塑料的，插在上面，塑料碰塑料出现声音几率会小一点，但是它相对比较软啊，但是不会影响你变速。有个别品牌它是一整块，就是叫什么，就是一个变速的块吧，模块吧。稍等，我暂停一下，我拿我山地车。有个别品牌的车呢，像中国工，还有有些品牌，你看这个，我这也是我山地车架的啊，这是2根线杵到这个模块上，对吧？这模块是铝的，然后这点是塑料的，有的它可能线帽啊，它用铝的，俩一碰就容易出现异响。这点也是，就是自己动手能力强的话，你就得拆前后的变速线，去把它擦干净，然后稍微放点就是黄油，然后再把它拧紧。然后它是拧紧结构的，它是有一颗螺丝把它固定在上面的，它就不会动。所以它出现声音的几率特别小。像中国工呢，它是直接把这块模块插进去的，没有一个固定，所以说这一转动，呱吱呱吱嘎吱滋滋滋的声音，就是线管摩擦，还有这个摩擦到这个模块摩擦到车架出现的一种声音。所以说这一点也是要注意的。如果说是中国工那种直接插进去的话，那种没有太好解决。我之前也是抹一些黄油，然后把这车先扔一边去啊。然后我们到哪儿了？前半截已经说完了啊，我看一眼照的清楚不清楚这位置啊。然后到了这个，刚才往这边一直走到这水壶架这儿，水壶架也有可能会从这儿出现异响，是什么？2颗水壶架螺丝没拧紧，一齐呱啦呱啦的，我这些我都遇到过。客户说是中轴响，最后发现是这儿响，所以说我一步一步给大家说清楚。然后刚才我说了，一上来这车，我先过来掰车座。这儿有车座啊，看看我们这车座底下是什么结构啊？这后面杵这里面，前面杵这儿，基本上都是这么设计的。多牛逼的它也得这样，除非一整体碳的啊。像这种就存在出现异响，出现怎么异响？用时间长了，这点有点开胶，或者新的，之前有一批 tracker 车就是，之前我视频我不卖过 tracker 的车吗？它新的一坐上面就嘎吱嘎吱嘎吱响。它等于就是这点填充的不太好，里面的胶，我个人感觉啊。然后所以解决办法啊，如果你们发现真正是自己坐垫响，解决办法，在这个缝隙里面滴几滴油，稍微捏一捏，使劲捏一捏这坐垫，让它这油沤它一宿吧，一宿就是一晚上啊，睡醒一觉基本上就不出异响了。然后还有一个突然想到一个东西，就是说Look 车大家都知道吧 ？Look 这个795、695，他们整合式拔力，就有些地方啊，我说用黄油对吧？用粘稠的油，用了油，但是有些地方就需要用止滑剂，像那 Look 拔力啊，它夹住它，然后后面是一个夹头，后面是一个铝块顶住它，后面铝块这点我会把它放止滑剂，放那个黄油，这里面给它放的是止滑剂，这样的话它不会出现异响。然后呢，遇到颠簸路段突然去使劲加速，它车把也不会往下低头。可能说的有点多啊，大家有的不用他不知道。就是说这个止滑剂跟这个黄油一定要分清楚地方。然后说的坐管，大部分坐管都是这种结构的。我拆一下，让这位老大爷的车造福咱们一下观众啊。哎，但是坐高不是这么高啊，我只是留了这么高比较好看。我把这叫什么？哎呀，这玩意儿叫什么呀？应该坐管垫块吧。哎，掉下去了。你们自己拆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啊，这玩意儿很容易掉。基本上所有的坐管加结构啊，基本上是这样的，就是普通的，除非有异形坐管的什么的。我们看看这个啊，就是一般来说，我们会把止滑剂抹在这上。之前有一批就是超溜的车，你们说骑着特别异响，从这地方发生异响，对吧？很多车友是这样，我也卖过那车，确实出现异响。后来我解决办法是什么？
用粘稠的黄油都不太好使，所以后来我用了我那个神油，就是这个。去你附近车店看看他们有没有这个稍微好点的界面安装油纸。界面安装油纸放在哪儿？放在这个缝隙里，这东西是可以打开的，我就拆一下。我都不嫌麻烦啊，你们别嫌我话多啊。这玩意儿拧下来，哎，我操，螺丝也掉了。它是2块的，在这里面抹上界面安装油纸，把它装上。你看这俩东西是铝合金的啊，这里面稍微多一点灰尘，多一点什么东西，它都会摩擦出来声音，嘎吱嘎吱的。你屁股坐在上面啊，实际上你觉得你100多斤挺轻的，但是对于车来说还是挺重的。所以说从这个地方它有可能会发生声音。界面安装油，然后呢，我会在这颗螺丝，这颗螺丝太调皮了啊，在这颗螺丝上面抹上粘稠的黄油，或者直接把黄油打到这个螺丝孔里面，然后我这样去固定它，基本上就不会再出现异响了。你的坐管夹或者坐管这个，哎，我这不好拧啊，这个坐管的垫块吧，坐管的锁紧块。最近我这酒量啊，你们感觉涨没涨？我感觉稍微上涨了一滴滴啊，上涨了一滴滴我的酒量。这是铝合金的坐管，然后车架是碳纤维的，一般我就不去抹止滑剂了，因为没太大的必要。而且真正去抹了，没准倒会出现声音啊。我们先把它装好。然后刚才前面啊，有人会觉着这个刹车没说到啊，刹车一般的话也不会出现异响啊，只有可能是你闸线，就是有的时候可以一捏不回弹了或者什么的，那一定是你闸线用的时间太长了啊。我个人建议1年换一次这个刹车线跟变速线，所以说7000公里1年我也就给客户们做一次大保养。这上面说完了，说到下面了，说到这个到变速器这儿了。前变速器就是为什么有很多人说让我拍一期就是调变速的视频，我先在这说一下啊，就是我水平没那么高，有可能这东西我不会讲太清楚，为什么也不拍，实际上自己会装，自己会弄，会教我的小徒弟，但是为什么不视频上说？因为一直不好意思说啊。喝口酒，接着酒劲说。我这人稍微有点强迫症，大家都知道，尽量是私信我的，我都会回复你们。如果有被我回复的，扣一波1、2、3啊，基本上都会回复的啊，就是礼貌不礼貌的我都回复你了。如果说我发了一期调整变速的视频，可能会需要用我的10分钟或者20分钟或者1个小时吧，用1小时去完成，就是费我1天的时间吧，因为我干好多活，我要拍摄要剪辑。没准是1个小时完成，但是呢，有可能会有手笨的观众，他自己照着我，他本来不想调试，但是看了我视频，他就想调试，他去弄这个变速，反倒把变速器弄坏了。如果你的变速器坏了，我会很难受。而且有的人呢，他照有办法，没准他调完了变速器倒不准了，他们就会私信问我。就比如说我做这个视频的工作量是10，但是可能之后会有100个或者200个或者有300位。观众去私信我，去问我，我有强迫症，我都想回复，所以有时候我都是晚上把我媳妇哄睡着了，半夜2、3点去看我手机去回复大家的微信。所以说暂时我没有想到特别好的办法，特别简单的办法去教大家调变速，所以我说我暂时先不发这个了。所以说希望大家见谅啊，见谅，多包涵。这前变速啊，前变速出现异响的是什么状况？就是说有可能没装正。就是车店没给你装正，或者是什么？就是我之前说的，我每次装变速我都会拉一下它的拉线笔，使劲把它推2下，就是把它的，因为它里面是内线是钢丝线，外线是软管嘛，所以说它用时间越长，软管会越来越拉伸，软管就变短了。所以说你的变速线呢，这个变速器它就比较松弛了，松弛了它就靠里，有可能蹭到你的前波，会出现嘎啦嘎啦的声音，或者说你骑的新车，你说。那有可能是你的这个前波半档，一般我们前波都是半档的，你们看，来，轻轻摁一下，你看了吗？它是有一个微小的动量的，看到了吧？就是它在外头的时候
因为我们链条，比如说前面是大飞，后面是小飞，链条是向外倾斜的，那么我们这东西要在外头。如果说我变档了，我往上变了，你们听到了吗？这样有点太夸张了，太高了。你们听到这异响了吧？这会儿我们就可以摁这个半档去看它，轻轻摁一小下，它靠里了，这样它就不会太蹭到这个内侧的挡板了。这是一个半档，以后有机会会详细说一下这半档到底是怎么回事啊。然后这会儿就一笔带过了。所以说前波的说完了，我们就说到这个牙盘这儿了。牙盘这儿讲究非常多，因为之前我遇到过，就是说。我一般就是有错误，我还是比较承认的啊，就是确实是给人修了一圈，都换了，和客户都花钱换了陶瓷轴了，出去骑这个车还是有异响，它的这叫什么啊？它的车吧，它的中轴那个位置，我们来看一眼啊，这个是牙盘，这是西马诺牙盘，它设计的非常简单，非常明了，非常好用，我比较喜欢这样的啊。然后说西马诺牙盘装进去了，如果中轴装的完全正确的话，西马诺牙盘中轴这点 H 响，你去排查什么？排查这个螺丝钉、螺母、盘钉、大部分车友来了之后保养，我都会一拧螺丝钉，发现它这盘钉是稍微松了的，所以说我会把它拿下来清洗干净，上止滑剂，不是止滑剂，那不叫止滑剂，什么来着？观众来一波，我喝多了。螺纹胶，其实我就想考考你们，看你们知不知道啊？视频也老说，这是一个问题啊。检查你的盘钉，就是西马诺牙盘，就这么简单。然后呢，像比如 rotor 或者说像这种速联的，或者有一些结构的，他们锁紧盘爪的方式是这几颗螺丝。之前那位客户他的是台湾的一个牌子，兄弟们叫什么来了？台湾也出牙盘，也出大导轮，瑞达的，它就这几颗螺丝非常非常松，都快掉了。我也是搞半天，我最后才发现的。我发现我好他妈马虎，原来这几颗螺丝松了，把这几颗螺丝拧紧了，啥问题都没有了。所以说要注意这点啊。这是速联的。哎，对了，分享一下，以前他妈复联的最早的 Force 最早的让我骑废过，我把 BH 的车架起开胶，把这牙盘起开胶以前有过。然后还有一个在这里哈，就是越牛逼越复杂的，它越容易出现问题。你们只要记住了，自行车它是拼接组装而成的，只要是组装的地方，它都会存在异响的风险。就是这个位置，这个东西，这个钮，大家知道干嘛的吗？就是说这车架插进去了，它有点微小的缝隙，然后咱们可以拿它去调整的。它这个是塑料件，然后是一颗钢螺丝或者铁的螺丝吧，出现异响的几率比较小。rotor 的是什么？就像我那个山地车的，我山地车又来了，又登场了，就是不登场了，它是一个铝的这个环，这是塑料的，看了吧？工程塑料的铝环配上钢螺丝，这个螺丝跟这个铝环这儿出现异响，这车全排查了，最后异响是这儿，异响居然是这里。我检查了半天，把所有的全拆了好几遍，最后我把它拆了，重新上油，把这螺丝膜里面上油，这个东西就解决了。也是它在地上骑的，比如有雨水，有碱性的水，跟上面都出现了碱，或者你有汗水，冬季骑行台你浑身都是汗，把车弄得都是汗，这个地方汗沤进去了，也容易出现异响。所以说不要怪你的中轴去检查它。然后中轴，然后这些地方啊，就是牙盘也说完了啊，大脚蹬子之前我也发现过异响，这车啊就这么转，呱啦呱啦就响了，很明显就是说什么，原来是你的脚踏该换了。我再说一下，就是又是有争议的话，其实就是自行车是很浪费器材的，我个人认为啊，就是真正的脚踏啊，我感觉1年到2年就该换一副脚蹬子，我觉得脚蹬子没有太大的保养的必要，这是我说的啊。然后呢，脚蹬子这儿有最普通的脚蹬子，有这佳明的脚蹬子，用一段时间它都会有矿亮的。当然你们说可以去保养它啊，那你想保养你的，我不保养我的，我也不接这个保养。这个东西保养起来它是有公差风险的，然后有它这个是那个叫什么来着？培林结构它是压进去的，
你再把它敲出去，再压回去，你觉得可能有工厂做的精细吗？所以说，用一段时间，这可能会出现异响。有一次，有一客户也是全车检查完了，最后发现是他那破脚蹬的特别破的脚蹬的出现的异响，这儿也是一个异响。排查它呢，就是什么？就是你这样去，这牙盘是这样的，对吧？拿手这样转动你的脚踏，你感觉到它有没有框亮？因为真正的是没有框亮的。然后像路克的，它做的公差稍微有点大，然后我得到官方的资料告诉我的是，因为他们环法啊或者干嘛，冬季啊夏季啊，它都会有温差的，等于是一种叫温差补偿吧，我自己说的那词叫温差补偿，热量冷缩，所以说它会有轻微的框亮，但是它轻微的框亮不会导致你的力量的损耗，所以是这样的。然后像一般的脚踏稍微骑一骑都会有点框亮啊，我说的框亮是非常大，拿手转的嘎吱嘎吱嘎吱这样的，这样要注意。这个都完事儿了，然后到这个中轴啊，各种中轴，有这个螺纹的，对吧？有对锁的。举例一下啊，哎呦我操，举个例子，找点中轴，我们看一看啊，这些都是中轴啊。还是来我这个老位置吧，这些都是中轴。先讲螺纹的中轴啊，螺纹的中轴，在这螺纹上一定要抹黄油或者界面装油脂装进去，它就不会出现异响了。就是说，有的人或者有的这禧玛诺一上来是叫什么，会放这螺纹胶的，但是我一般不放螺纹胶，我觉得放螺纹胶没多大用，因为它是越踩越紧的结构嘛，所以说我没上过螺纹胶。然后呢，要么这东西它也会容易出现异响。然后我们再看一眼这颗 CS 的。就是这一 CS 的 PF30 的，你看它是什么结构？它是一个板儿，所有的都是一个板儿啊，它是一个板。这里面有一个没有轴承的，我记着，这个它是一个板，对吧？然后这是轴承，轴承压进去之后，再把这整体放到你的车架里，对吧？有的时候可能骑时间长了，还是汗，还是雨水进到这个，它本来跟里面压着的，但是它水是很牛逼的，它都会进去，它沤到这里面了，骑一骑嘎吱嘎吱，可能是它出现异响，所以说中轴异响很难排查，有可能是它异响，也有可能是说这个东西整体压进你车架的时候，这个缝隙又进了水了，这个缝隙又进了雨水或者汗水，它跟车架子会发生异响，嘎吱嘎吱，它跟它会发生异响，嘎吱嘎吱，所以说中轴这个出现问题一定要去车店去解决，自己解决不了，自己你没有那么多工具。你也没法拆那么细致，都是比较费劲的。一般来说，中轴也是，就是7000公里、10000公里需要检查，看看是否需要更换。因为我忘了这是跟哪儿看着了，是禧玛诺说的啊，这他妈不是我螺旋瞎说的啊。然后还有一种叫对锁中轴啊，这种是叫螺纹两边拧两边，对锁中轴我这儿暂时没有了，就是中间对锁，中间是一个类似于这种的结构吧，嘎嘎一拧上。中间对锁的结构就是说，劲儿拧得太大了，也会容易出现异响。所以说，有的东西，有很多东西确实是说需要用扭力，不需要用蛮力去一味的去拧紧它。然后呢，这个你看这牙盘啊，牙盘插入到这里面，看对吧？牙盘插入到这里面，也有可能是什么？今天拆的牙盘，这点全是锈迹斑斑，这点都咬下去一层了，就是进水了。这个转动，它跟它都能蹭出声来。那是太难得了，那真是你的中轴太废了，所以说才会出现这种问题。人不废，腿不废，你最后你中轴废了，那多难受啊！就是你不保养，不去更换它的原因，最后把毁了那么多东西。但是这中轴心啊，轴心那东西叫轴心，一般也没多大事儿。真的骑成我大哥那样，我一般也会给它多抹点油啊，稍微打磨一下再给它装回去。不影响用。然后咱们说到哪儿了？这点东西说完了啊。哦，对了，兄弟们，刚才忘了说了，就是这种东西啊，这种结构的，就算它是塑料的啊，这颗螺丝它后面有一颗小螺丝，看到了吗？看得到吗？这颗小螺丝啊，有可能骑着骑着就颠松了。皮纳的系列啊。就入门的皮纳干啊什么的，好多这螺丝骑没了，过来找我，
我再配上这螺丝。这螺丝定期检查自己，可以拿这个专用的内六角啊或者梅花的去稍微拿手拧拧它，看看它松没松。有可能它松了，整体呱吱呱吱就响了。然后我感觉节目要到尾声了啊，这中间说完了，咱这链条。链条，如果说你一直骑着是没有声音的啊，你一直骑着没有声音，你突然出现声音了，那怎么回事？我告诉你怎么回事啊！而且你是比较新的车，那么一定是你拆了后轮了，你拆了后轮去补胎了，对吧？拆了后轮去补胎，装这个后轮的时候，你没有装正它，你没有把它装得很正，所以说它是有点倾斜的，这整个轮倾斜的，变速也不准了，各种地方都不准了，所以说它会出现一个异响。然后或者链条什么用的时间太长了，然后看一眼这链条啊，去你们附近的车店，就是去你们附近车店，他们一定会有这种链条尺子，或者有更高级更高端的链条尺，反正让他们去帮你卡一下，去量一下。你看这是新车啊，这是新车，完全卡不进去，这不行了的，这一卡直接到这儿了，那直接下去了，证明你链条间隙拉长了，间隙拉长了，跟它就会磨损，就会把它也磨坏。所以说你的声音可能是链条跟飞轮挂不紧，一直去踩出现的一个异响，这点要注意。然后到了后轮了，后轮比前轮多了很多东西，后轮多了一个叫什么？叫做塔基，大家都知道。我们这儿有一个京城的轮毂，看一眼它这个啊。这个东西非常的麻烦，就是自己解决不了，就是塔基进水。塔基进水，为什么老说不拿水冲？不拿水冲，不拿水冲？我刚才说了几遍，你们告诉我，打一波弹幕。说了几遍不拿水冲，你整个车拿水一冲，等会儿啊，这是不好取下来的。有的经常是轻微拿手一蹬，它就下来了，它就比较容易进水。排泥效果就不是排泥，防水效果不是很好的，水进去了，进到千斤里了。我们拿一个稍微入门点的轮毂，这就叫 Super Team。我们看啊，这是稍微入门一点的，这个塔基这叫，我震它一下啊，我操你哥，还挺争气啊，没蹬下来。这也没蹬下来，琢磨办呢。不蹬了啊，就是说这玩意儿有的是一蹬就下来了，一蹬下来呢，它的这个叫做什么雨水，你拿冲车的水，它就会从这儿进去，把你的轴承沤烂，把你的轴心沤烂。沤烂不是说我们想象中那跟他妈的什么东西一揉碎了那种烂，而是说它上面锈迹斑斑，全是锈渍。以后再遇到这种状况，我给你们留一根轴杆，你们一看就知道了，整个全锈死了，就像那个轴承一样。锈成这种色的，本来是他妈的铝色的，锈成这种色的，很常见啊。这点你骑起来一定是呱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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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响，里面滋溜滋溜响，所以说这点要注意。如果是这儿，你拿手去转啊，你感觉没有那么润了，你这很简单，你把后轮一拆，拧两边，你感觉没有那么润了，那么你就去车店，让车店去给你搞定，千万不要自己搞。这自己搞了，这麻烦死了。然后呢，这个东西上面是什么？之前说过啊，这边这个东西上面装一什么？装的是飞轮。飞轮好多车友自己装的，拧的不够紧，骑一段时间可能一颠松了，所以要排查你的飞轮盖，去拧紧你的飞轮盖，这点也可能会出现异响。然后到了一个特别逗逼的地方，这个很多人他不会注意，也是慢慢干的时间越来越长，我才发现的一个地方会出现一个异响的地方。已经后轮也说完了，飞轮也说完了，后面这点还有什么东西？大家猜测一下，是哪个地方还会出现异响，会导致你一踩车它就会响，一踩它就会出现不好形容的声音，像中轴坏了的声音。你们猜一下，很不容易注意啊。就是这个问题我是怎么发现的？蹬鼻子上脸一波。怎么样？你们猜到没猜到到底是哪儿响？到后面总共没剩多少东西了，你们有可能会猜后拨。我没说后拨是吧？还有一个小东西是跟车架一体的，这东西叫做尾钩，对吧？尾钩这个东西，
之前为什么我就说我后来发现呢？也咨询了各大技师，比较贵，不能说各大技师，就是技师吧。咱们说了别人不是大技师了，比较好的、比较关系友好的技师，先咨询了一下。然后我那天是怎么发现？装一台踹克组装的车，然后发现它捅轴杆死活他妈捅不进去。我说我装了那么多年自行车了，捅轴杆我不会装啊。我说怎么捅不进去呢？后来我发现，我说压这个新车架子过来的时候，压这叫什么？捅轴这个尾钩就装的不紧，非常松。后来我把它对正拧紧了之后，这个捅轴杆轻松自如抽插，轻松的啊，非常顺畅。然后后来就发现什么？有一些骑踹克的客户，他的车容易出现异响。如果你们车容易出现异响，或者别的品牌车容易出现异响，那么你就把你的尾钩螺丝拧下来，擦干净，上点黄油，把它拧紧，适当力度拧紧。后来我发现有很多车大保养过来的时候，你们的尾钩这儿的螺丝都是松半扣的，至少一扣到半扣。真正拿手去掰动的时候，你尾钩是可以来回晃悠的。尾钩是什么东西啊？稍等一下。最近给客户的活都干完了，拿这个 S5 举例，但是他妈这 S5 举例不太好，操！它是一整体式的，就这个东西，这个小东西啊，这个东西叫做尾钩，这个小玩意儿，就是我说一摔它就歪那个东西。这个东西呢，它是由螺丝固定的，但是死歪了就不是，它很操蛋啊！操他哥的，还不能拿它打比方，先把它带挂一边去。是喝了酒了，嘿，脚底下都没溜，来踹到东西了。哎呀，我的亲娘啊！找不着了啊，找不着了。哎，刚要放弃，刚要放弃。这个东西啊，这个小玩意儿，看好了啊，这个东西是放在这儿的。我看见手机看得到吗？看得到。这个东西放在这儿的，看到了吧？每个品牌的不一样啊。这东西放在这儿的，看有两颗螺丝孔，从后面或者有的从前面，把它跟车架固定在一起的。然后再多说两句啊，就是这个有可能会松，你们要排查这一点。就是尾钩为什么你们老说尾钩弯了，老说尾钩弯，老听学大爷说尾钩为什么那么容易弯？因为它是来保护你车架的。如果说它是非常硬的，它是一个钢的，或者你车架是一体的，那么你一摔你的后拨，你摔后拨，它进去了，对吧？那它就会把你车架掰折了。如果说非常硬，如果它是铝合金的，那么我们就器居保帅，它一摔铝合金的，它弯了，你变速器没有损坏，车架没有损坏，所以说它是很重要的。这个东西很便宜，坏了就换啊。然后最后再补充一下啊，就是刚才拿到 S5 也不是一无是处，在今天的节目里，就这个东西，这个叫什么？坐管夹头吧，夹坐垫的东西。这个东西啊，它也是螺丝固定的去拧的，所以说这个东西也会存在出现异响。为什么？因为你骑起来后轮老是甩泥。甩过来的泥全欧在这儿，那么你再拿水去冲它，没冲干净之后，再一晾干，从这点它有可能跟你车座出现异响，嘎吱嘎吱的，这点也会出现异响。所以说这点也是一个要排查的地方。然后刚才咱们看的啊，都是这个圈刹的比较多，然后最后我再拿我自己的车来说一下碟刹车上。碟刹车上能出现异响的地方不多啊，就是你们最能经常听到的声音，滋啦滋啦滋啦的声音，对吧？我这是机械刹车啊，机械保育不是油碟，但是同样可能会遇到一个困扰，就是说来龙片甩着油了。就是说这刹车碟片，之前我拍一期节目，然后有车友开玩笑说这 WD-40或者什么抹碟片上，千万不要在你的刹车碟片上抹上油啊。在你刹车碟片上抹上油，那么这个油会进到你这个里面，叫刹车片。刹车片它学名叫来令片。来令片是什么东西？就是这个东西，我经常给客户换啊。这有磨没了的，有快磨没的。
你刹车碟刹车一捏刹车没有制动力了，或者出现尖叫滋那种声音，学的像吗？学的不像啊。就是说碟片的油到了这上面了，跟它沁上了，这个东西着了油了，就会出现异响，会刹不住车。所以说怎么办？把它拆下来，自己动手能力强的，你一看就能学会。我不教你们，我一教你们，你们他妈又弄坏了，我又背锅。或者去车店把这俩东西拿下来，拿成我这样，喷上清洗剂泡一泡，然后擦干。我会拿热风枪吹它一圈，热风枪把它吹干燥，然后晾凉，我再去拿砂纸稍微打磨一层，把上面的油去除，然后你的刹车就不会出现异响了。有可能刚做完这一套业务啊，它还会出现异响，稍微捏一捏就没有声音了。当然还要清洗碟片啊。然后这是油碟啊，就是我这他妈是机械碟刹，不是油碟，跟油碟一样啊，就是要注意这点。还有一个就是，碟片固定碟片的这个盖儿，碟片锁死盖也要注意，有可能会松，有可能啊，它一般都会拧很紧，但是也有可能会从这儿松，这儿也要注意啊。然后我再看一看啊，我再想一想，基本没事了啊。我自己这车啊，我自己这车就是我这点经常响，从这坐管这缝隙这儿嘎吱嘎吱响，因为我这骑的年头太长了。然后像闪电这种啊，或者 Swallow 有一些原先的 Swallow 也都是从这儿拧的，把东西取下来，抹点油，它这也容易出现异响。其他的异响我暂时想不到了。然后有没有高手或者喜欢分享的车友，到时候留言啊，留言看看你们会发现车哪里还出现异响。基本上就这些了啊。然后有的异响啊，就是你的变速调不准，那些异响就不说了啊。那个不是车身上的，那只能说是骑时间长给它骑坏了，或者自己没调好，自己动它了。后波我也遇到过啊，操他妈的，气死我了！哎，后波这哥们儿跟一车店做了一大保养，骑起来呱啦呱啦响，他自己形容的。然后过了没2天，非常晚了，是来了一屋子车友啊，就是都是北京人，老北京的啊，就是比较怎么说呢？比较聊得来。一来我操，来一屋子聊得挺好的，我发现了。不是我发现，他说我这坏了，他说真得就大晚上来打扰你了。我说晚上我不接待，但是说真的很麻烦，然后什么5、6就来了我就接待了。后来我一看，原来是跟有的车店大保养完之后，这2颗螺丝没给拧紧，这2颗螺丝啊，这2颗螺丝，这玩意儿直接他妈骑丢了，这骑丢了，兄弟们，我操！所以说自己要注意啊，自己就是也有可能是自己瞎拧来着，没准不是人车店啊，没准是我嘴臭说人家。然后那个自己注意一下，这个小螺丝稍微拿手紧一下，有可能会骑松，啊。然后其他的我暂时真想不到了啊。咱在这一瓶快喝完了，这一听。那咱这期节目就到这儿，齐活了啊！感谢大家收看啊。然后下一期我想想拍什么，下一期没想好呢，脑子不够用了，拜拜了啊，拜拜了您得。